你知道大帅袁天罡此生跪过的几个人是谁吗？其中只有一位是女生。在最新的剧情中，官方也将第五季和第六季的内容复盘了一遍。为此，李星云和章子凡下了一盘棋。和袁天罡理屯风的霸道天道之争不同，这是一盘没有输赢的棋局，天下如棋局，世人为棋子。虽然没有打戏来的震撼，但也颇为精彩。其中最让人感动的一幕，莫过于袁天罡为了某个心脉，耗光了自己300年的内力，只能说大帅不愧是大唐的忠臣。300年来鞠躬尽，退死而后已。 只为光复大唐，那你知道大帅一生中都跪过几个人吗？首先，第一位肯定就是唐昭宗李业了。袁天罡原本只是大唐初期的一位术士，在被太宗皇帝招进京城后，他也成为了大唐的国师，担任国师的这些年里，袁天罡也立下了无数的汗马功劳，一边为大唐占卜星象，一边为皇帝炼制长生不死药。可见他有多忠心，但由于不死药副作用太大，最终只有他一人吃下。即使后来大唐覆灭，大帅依旧不肯放弃。在找到李星云之前，他就已经布局了许久，可以说是用心良苦。 而第二位就是李星云了。人人见大帅，高低都得行礼，唯独李星云能让大帅次次都诚心下跪，在老李戴上不良帅面具的那一刻，他这才理解了大帅的一番苦心。细心的小伙伴也发现了，在十一集开头的奥普中，老李眼中的倒影也变成了袁天罡。经过前几集的成长，第六季的起死回生，李星云也终究变成了袁天罡。但不同的是，他最后却走出了自己的道路。第三位就是师祖降臣了。其实这并不算下跪。 在袁天罡临死前，他也双膝跪地，提前祝贺李星云称帝。在龙泉宝藏崩塌，李星云逃出后，大帅也始终没站起来，而是继续跪着，用内力保护心脏不受损，等待师祖降臣的到来。所以在降臣来到时，看到的正是袁天罡跪着的场景。虽说这一集中话里话外皆没提过大帅，但随处都是袁天罡的影子。那么小伙伴们，你觉得李星云的这一举起将皇位拱手相让，袁天罡会满意吗？下方评论区说说你的答案吧。